双攀圆结的编法，取一根线对折，右边的线向上弯折再折回来，左边的线也向上弯折再折回来，用大拇指捏住所有的线，再将左右两边的线交叉，捏住交叉位置，右边的线从下往上穿过右下角的线圈，再从前往后穿过右上角线圈，然后从后往前穿过中间的线圈，最后再穿回右下角的线圈。左边也是一样，先将左线从下往上穿过左下角线圈，再从前往后穿过左上角线圈，然后从后往前穿过中间线圈，最后再穿回左下角线圈，同时收紧两边的线，调整好结体即可。一个双攀圆结就做好了。